大家好，今日係2023年9月2日，我係 Health Guide 668，小林健康指南。喺分享之前，請你哋撳下個訂閱掣，打開個小鈴鐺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，俾埋個 like 我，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，多謝大家支持。今日同大家講下扁鵲鳥願在扁康。第一章4，疾病源於生活習慣上。你的身體就是健康履歷表。來醫院的患者中，我只給一些有必要的患者診脈，所以我也知道在一些患者中流傳說韓醫師也不診脈，不會是騙子吧？大部分人是通過患者之間口口相傳找到扁康韓醫院的。呼吸系統疾病和皮膚病等各種肺疾病患者很多，我已經成功治癒16萬人。一般只從腳部、呼吸聲和臉色就能看出一個人的狀況。診脈是從脈的跳動情況來判斷健康狀態，不用非得診脈。面對面坐着，大部分從臉上就很容易看出生活的經歷和健康狀態。一個人的身體就是生活習慣的真實履歷表，特別是異位性皮膚炎、鼻炎、哮喘、肺氣腫、肺纖維化、支氣管擴張等難治的肺部系統問題，很多這樣的病人是在其他醫院長期治療也不見好轉，最後才來韓醫院的。患者對自身的病情很清楚，我的作用是了解他們的痛苦，就治療方法提出建議，克服治療過程中的冥頑反應，鼓勵他們堅持到能痊癒。比起細枝末節，扁康提供根本性的治癒方法，通治藥方，所以不執着於診脈的方式，處方也是簡單明了。韓醫學裏把生命現象看作是精、神、氣三種。精是出生時得自天上的，神是得精後活動思想的言行，氣是保持生命的原動力。為了治癒疾病，讓人更健康，吃藥也需要同樣的集中精神，否則藥雖然入口，但是精、神、氣卻不能配合，藥效就要減弱。很多人服用扁康丸，找回了健康，給我寫感謝信。和那些患者對話，發現他們都有一個共同點，就是深深地信賴扁康丸的藥效，堅持服用，並且在服用期間聽從醫囑。其實，扁康丸具有服用方便、不忌口的特點，所以並沒有那麼難以堅持。只要遵守重要的幾點，讓藥發揮最大的效力，任何人都可以看到最好的結果。沒有無益的食物，我認為吃什麼不吃什麼不是那麼重要，重要的是吃多少。對身體再好的東西都要吃得適量。準確地說，還有點不足感的時候就要停下來。除了天生的毒草，一般的自然食品對人體都是無害的。認為對這個病或那個病不好，所以這個不能吃，那個不能吃，反而會造成營養不均衡，導致健康惡化。再次重申，重要的是適量。服用扁康丸的時候飲食不用忌口，有的人就很驚訝，其實不必擔心。過猶不及這4個字是我的飲食哲學，只要吃得適量的話，想吃什麼都可以，不用控制，也不用擔心影響藥效。不用忌口同時也意味着，沒有為了增強藥效而非得吃什麼。換句話說，就是不挑食，你必須要吃什麼，或者不能吃什麼，這都沒關係。任何人都可以沒有負擔的服用扁康丸，只是那些違背自然規律，為了人的審美或方便而做出來的化學成分多的食品是不好的。應該戒煙，少飲酒，少吃化學物質多的快餐食品。待續，本文選自徐孝石扁鵲鳥願在扁康一書，有刪減。嚴重慢阻肺、鼻炎都康復了。我是來自美國洛杉磯的謝女士，今年77歲，從12歲開始我患上了鼻炎，經常鼻塞、流鼻涕、頭疼，做過2次鼻息肉手術，但沒什麼幫助。
後來發展到基本失去嗅覺。2004年來到美國後，有一次在很冷的板凳上休息受涼，導致嚴重感冒，咳嗽厲害，最終發展成慢阻肺。隨着年齡增長，我的慢阻肺症狀越來越嚴重，經常呼吸困難，伴隨着哮鳴音、咳嗽、胸悶，每天要用氣管擴張劑，整天不停地流鼻涕，經常吐痰，每天用一包紙巾都不夠。出去跟朋友一起吃飯，我在一旁不停地擤鼻涕、咳嗽、吐痰，覺得很尷尬。平時睡眠也不好，整個人臉色暗黃，沒有血色，皮膚也沒有光澤。看了很多醫生，花了很多錢，最後還是落得一場空，使得情緒更加低落。剛開始我在報紙上看到扁康丸的廣告還不太相信，後來得知妹妹吃扁康丸恢復了健康，我終於下定決心試試。2019年4月我開始服用第一瓶扁康丸，2週後咳嗽變得少一些，呼吸也順暢一些。服用第二瓶時，我開始堅持每天跑步，一開始只能走一段歇一會兒。服用第三瓶時，我可以稍微跑起來了。服用到第四瓶時，我有一天得了感冒，但不像以前那麼嚴重，總體症狀輕很多，好得也快。當服用第七瓶的時候，我咳嗽也少了，痰也不多了。2019年12月西醫檢查顯示肺很清，非常健康。2020年3月我又感冒了，但沒有發燒，很快就好了。因為覺得扁康丸效果挺好，就一直服用到現在。現在的我滿面紅光，精神飽滿，很少感冒，沒有哮鳴音，也不氣喘了，幾乎不咳了，偶爾有兩口痰，也不用紙巾了，可以一覺睡到天亮。多年的慢阻肺和鼻炎都好了，身體健康，心情也好了。感謝徐院長發明的扁康丸救了我的命，若是沒有遇到扁康丸，真不知道自己現在是什麼樣呢？徐孝石院長簡介：徐孝石院長是著名韓醫學代表和扁康丸創始人，一生致力於傳統醫學和呼吸系統疾病的研究。根據傳統韓醫學理論，肺為五臟六腑之首，肺部積熱導致了鼻炎、支氣管炎和皮膚病等疾病。扁康丸能徹底清理肺部積熱，從根源上解決哮喘、鼻炎、皮膚病、重症肺病等呼吸系統問題，已經使全世界16萬鼻炎、哮喘、皮膚病和重症肺病患者恢復健康。徐院長是新唐人電視台52集大型電視系列專題節目《走進韓醫和神醫再現》的主講人，著作包括扁鵲鳥願在扁康世界人的健康保鑑扁康傳統醫學奇蹟等，在全世界華人中巨大的影響力。扁康丸全球服務中心，諮詢電話：北美800-210-5501，台灣02-7753-8122，香港852-3892-8241，澳洲44到23,923到2,740，新加坡65-6797-6924，澳大利亞1800-066-099，網站 www.payungkang.us， 郵箱 payungkang.us@gmail.com， Line ID @payungkang.us， WhatsApp 加號180億02105501。Unsubscribe. This message was sent to Lisa 0078111@gmail.com from Payungkang US 229 West 第28 Street 6 Floor New York NY 10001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支持小林頻道 Health Guide 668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